一个叛逃的殷商家族凭借什么得宠于新的王朝？本期将为您讲述强盘背后的秘密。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国宝档案》。近期，中国国家博物馆举办的宝鸡青铜器展览中，一件铸造精美的青铜盘吸引了众多参观者的眼光。由于它的铸造者名叫强，所以专家呢将其定名为强盘。今天我就为您讲讲这件强盘背后的故事。1976年12月15日，扶风县法门公社庄白大队白家生产队队员在平整土地时，在距地表30厘米处发现了一个西周时期的青铜器窖藏，专家将其定名为庄白一号窖藏。从这个窖藏中共出土了青铜器103件，其中74件铸有铭文。铭文显示，这批青铜器大多属于西周时期威氏家族。文气贯通的整体，他首先颂扬了周王，同时呢又强调辅臣的重要作用，同时指出了呢只有君臣和睦才能得到上天的保佑。文章的后半段呢提到了历代祖先臣氏各周王的这个事情啊，所以前篇和后篇是相同。主人强正是威氏家族的第六代。由于强在周朝做史官，因此这件强盘又常被称作为史强盘。在对强盘铭文的进一步辨认中啊，专家发现威氏家族其实并非是周人，而是后来才投奔了周王朝。专家根据盘铭中敬幽高祖在威陵处这段文字推断呢，威氏第一代祖先高祖很有可能就是历史上弃商投周的商朝王子微子。
微子是商王帝乙的长子，纣王的庶兄。商朝末期，纣王荒淫暴虐，微子多次劝谏，但无济于事。这时西方的周族因为西伯昌，也就是周文王勤修德政，而逐渐变得强大起来。微子很为商朝的命运担忧，于是又一次冒死进谏。此时的纣王哪里听得进逆耳忠言，他狂妄地说，我做天子是上承天命，西伯又能把我怎么样呢？微子见纣王实在不可理喻，又看到朝中的忠臣几乎全被纣王杀光了，于是便偷偷出走了。周武王灭商以后，微子带着商朝宗庙礼器来到武王军营前，他袒露上身，双手捆缚于背后，让人牵着羊，拿着矛，跪在地上前行，向武王谢罪，并请求保全商族的香火。羊是用来犒劳周师的，茅草则是祭祀时沾酒用的。交出茅草就表示交出祭祀权，代表真心投降。武王见微子态度如此真诚，于是不仅释放了微子，还恢复了他原来的爵位。专家说，微氏家族投奔周朝后享受的待遇非同一般。据强盘记载，周王曾命当时位高权重的周公旦把自己的土地呢分给微氏子孙建房居住，由此可见周王对微氏家族有多么的重视。不仅如此，从微氏家族窖藏中还出土了八只完全一样的鬼，这说明微氏家族在周朝有着很高的地位。鬼是古人的诚实器，但它同时又是商周时重要的礼器。在宴享和祭祀时，鬼常常以偶数组合与奇数的列鼎配合使用。根据周代的礼仪规定，天子也就是国王享用九鼎和八鬼，诸侯也就是周王朝的附属国的王可以享用七鼎六鬼，用五鼎四鬼的主人是大夫一级的大臣，三鼎二鬼是上士的等级，下士则只能用最低的一鼎一鬼。然而在庄白一号威氏家族的窖藏中，却同时出现了八只形制、纹饰、大小、铭文基本相同的鬼。这些鬼原腹外骨，盖顶有圈状把手，双耳作兽首曲蛇形，圈足下连住着方座，座的四面各有窗棂形开孔。据专家考证，这八只鬼的主人叫星，是强的儿子，属威氏第七代。虽然在窖藏中并未发现与这些鬼相配套使用的鼎，但是根据以往的考古经验，专家判断威氏家族的这八只鬼原本应该是五鼎四鬼的两套，因此威氏家族星这一代应该是属于大夫级别的高级贵族。那么一个商族的后裔究竟凭借什么才能使自己在一个新的王朝中安身立命，并且长盛不衰呢？这或许与威氏家族世代从事的职业有关。专家说，强盘铭文中威氏、史强等称谓以及牧羊册册等徽制，均表明了随武王西迁的微子子孙世代都在周王朝担任史官之职。在商周时期，史官不是普通人可以担当的，国之大事在祀与戎，史官不仅仅是修史，更肩负着祭祀的作用，
从某种程度上讲，他还是巫师的化身。所以这项技能并不是一般人所能够掌握的，而是世袭的。因此史官也就有了别人难以替代的重要作用。强呢是魏国的史官，魏国呢是商朝贵族微子的封地。周初的时候呢，对这个商朝的贵族呢，采用了这个怀柔和这个安抚的政策，授高官，封采邑，啊，对一些优秀的人才呢，还把他们迁徙到这个关中地区，直接为这个王朝服务。这件与强盘一同出土的铸酒器皿名叫折弓，是威氏家族中一个名叫折的人铸造的。折弓分为盖与器身两部分，盖的头端是个昂首的兽形，它高比古木两尺外露，长有两只巨大卷曲的角，从头部到尾部沿脊背正中装饰着精美的飞棱。盖的颈部以下装饰有饕餮纹面，在饕餮的头端夹住了立体的兽耳。其复杂的工艺和高超的艺术水准令人惊叹，是一件名副其实的国宝重器。专家说，折弓铭文中为王十九祀的纪年法正是典型的商人纪年法，这不仅表明了威氏家族殷商移民的身世背景，同时也说明了即使是在西周王朝统治下，商人自己的文化传统依然能够得以保留。在周朝怀柔远人的政治策略下，分散到各地的殷商移民还可以进入周人的官职系统中，成为体制内的精英。在世卿世禄的职官世袭制度下，庄白一号窖藏青铜器铭文中的威氏家族世代为周天子史官。虽然殷移民不能像姬姓的周贵族那样成为执政公卿，但是作为被征服的民族，在周人宽宏的政治度量下，他们仍然可以和谐安定地维系着家族的血脉和荣耀。如果说强盘是一部记录了西周历史和威氏家族史的青铜史书，那么同样出土于庄白一号窖藏的其他青铜器便是这部史书闪亮的注脚，它们让那段久远的历史变得更加的丰富与鲜活，也变得更加耐人寻味。好，感谢您和我一起穿越历史，感受国宝，分享文明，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